金钟影帝赵又廷跨年晚会在桃园是压轴中的压轴，跨年倒数完了才上台表演。赵又廷展现苦练多时的成果，又唱又跳，而赵爸爸不让儿子专美于前，早一步上台开唱。赵树海跟王梦玲唱老歌，台下观众也听得很陶醉。宅男女神瑶瑶跨年赶场，把处女秀献给桃园，还有动感歌王杜德伟也把唯一一场跨年演唱留给桃园。上衣脱掉脱掉，上衣脱掉，面具脱掉脱掉，鬼毛脱掉脱掉，通通脱掉脱掉，脱脱脱脱。招牌歌脱掉，杜德伟火力全开，瞬间炒热气氛。桃园县力拼人口突破200万，跻身直辖市，跨年晚会当然得砸重金抢大牌抢独家。